兄弟们，今天晚上的雨下的也太大了吧，车顶哐哐的响，吵得我都睡不着觉了。打开车门，咱们看一看这个外面吧。我的天了，狂风大暴雨啊！哇，扛不住了，扛不住了！我的天，赶紧给它关上吧，全湿了。就这短短的一瞬间，被子、门边上全部湿透完了。我的天了，耳塞也没有。我天，今天晚上在这小房车里面怎么睡啊？咱们这后面给扯下来，看一看外面的雨吧。哇，好大呀！我的天了，太猛了，太猛了！哇，睡不着觉了，睡不着觉了。哇，这么大的雨，这可怎么整呀？哎呀，打在这顶上哐哐的响。哦，也没有这个隔绝声音的东西，这下是完蛋了。哦呦！看看咱们营地的东西怎么样了？哇，接了一盆，顺仔还没有睡着觉呢，还在里面吃东西啊。关上吧，关上吧。我天，这个还不能卡上，卡上也会漏水，赶紧塞一下。哇，太猛了吧！我的天了，啊，太大了，太大了。哦，车里面好大的湿气。哇！这门1秒钟都开不得，只要开了，这水哗的往前面流啊！今天这个雨大到什么程度？就用这个手摸在这个铁皮上面，都能感觉到震动啊！然后我自己说话的声音都有点听不见了，全是雨水的声音。我天了，就这么持续下一晚上，扛不住，这回还打雷了。还好咱们今天晚上没有把这个车停在这个树子下面。要不然非常的危险啊！现在就祈祷一下这个雨啊能早一点停吧，要不然今天一晚上睡不着觉了。往这边的车门再打开，光这个东西给它塞出去啊，只要夹住一点点东西，它就会出现漏雨的现象。然后车里面的这个湿气啊有点大，给这个除湿机给它打开，就刚刚开门的这一瞬间的功夫。车里面又跑进了20多个这个蚊子，等会咱们不光睡不了觉，还要打一打这个蚊子了。下雨天这蚊子太嚣张了，到处吸我的血啊！这回给这个被子盖一盖。平时这个雨下的小，睡起来真的是很舒服的。今天晚上一点睡意都没有了。已经度过了3个小时了，雨还是特别的大，我在车里面汗流浃背。下这么大的雨，脸上全是汗，湿透完了。难道是因为开除湿机的原因吗？现在咱们帮这个除湿机给它关了，等会不行就帮这个空调打开吹一吹吧。实在是没有办法了，看看我这脸上全是汗水啊！你别说睡觉了，根本就睡不了一点。这回外面下这么大的雨，这个空调到底能不能运转起来呢？我们拭目以待，点一下试一试吧，看看能不能行啊！打开的一瞬间就吹风了，太阳这个下雨并不能影响这个空调的运转啊，还是吹一下这个空调吧，不然下暴雨的天气是没办法在车里面待着的。刚才我尝试如果帮窗户打开一点，会不会好一点呢？结果发现根本开不了，只要窗户开上一点点，雨水就通过窗户流进来了，看看这一块全是流的雨水，所以这个空调呢还必须得吹着。睡得正香的，外面下大雨了，这次没办法开着我的小黄车出去买吃的了，因为咱们这车也坏了，现在就在这个荒郊野外的，也没办法点这个外卖，只能看看车里面还有点吃的没有，随便吃一点解决一下这个肚子也还行了。这边倒是有个麻辣鸭腿啊，今天晚上咱们就在车里面吃个鸭腿吧。然后再喝个矿泉水，喝个冰红茶也差不多了。这次问刘哥借了13000块钱，买了一个全封闭的3轮车，车长是2.88米，宽是1.4米，高是1.6米，住起来应该舒服多了。然后咱们这个小房车就报废处理，卖给这个回收店的老板，也就几百块钱吧。想一想还是蛮亏的，车还没开到半年呢，就已经坏掉了，问题比较多啊，也不值当修。最主要是上次让老板修了3个小时也没修好，它线路比较复杂，其他问题坏没坏还不清楚，索性就让老板别修了。
不修了之后报废处理给他，倒是能回个几百块钱的本啊。现在就准备吃个饭吧。这边倒是有这个花生米，还有一包这个鸭腿啊，麻辣鸭腿，咱就吃个鸭腿得了。上次坏的原因是因为那个牙包坏了啊，花了300。这次想着帮电机换一下，结果好像不匹配，怎么整都整不好，彻底是没招了。本来想着可能要退出江湖，去这个徒步了，结果没有想到刘哥借了我13000块钱，让我接着能去往这个西藏了。但目前来说，要在贵州六盘水的这个大山里面要住上一段时间了。等这个车发过来了之后，咱们去提下这个车，然后帮这块电池给它装上去啊。毕竟花1万块钱买的电池，也不能说是丢掉了，丢掉也就太可惜了。不过这次这个壁画，然后后面这一块，这个壁画包括上面的东西，可能只能丢掉了，因为新车比这个大，可能不匹配啊。咱们就在这个地方住上几天，等这个车到了之后，然后开上新车就可以出发了。来尝一尝这个鸭腿啊，好长时间没有在我这小黄车里面吃饭了，今天吃一下感觉还是蛮香的啊。果然买车还是不能买爱手的，咱们之前买了个面包车，4000块钱买的，修车快花了1万多，反正一共是折腾了2万块钱啊，把所有的积蓄全都搞没了。后面买了一辆这个车，然后被老头给忽悠一下，没有2米气场，只有2米3，就睡觉的时候老憋屈了，这结果还没开到半年呢，它就坏了。所以说不要省了几千块钱，买新车还是最划算的。要么就是别人刚开没有半年的，还是非常靠谱的啊。那要是说2年以上、3、4年的，一点都不靠谱。咱这车也有5年了，配件啥的都坏的差不多了，而且后桥那一块、减震那一块还漏油呢，那一块还没修。再喝一个，还是这鸭腿香，吃起来太爽了。这次呢，咱们就在这边等这个刘哥跟这个央美哥一起跟我会面，会面了之后呢，咱们一块出发再去这个西藏啊。而且这个车子呢也是有这个爬坡档的啊，然后开起来应该是没什么毛病啊。干了，太舒服了，兄弟们，今天晚上舒服了。外面下着瓢泼大雨，刚才吃了一个鸭腿，吃的饱饱的，这会就能躺在我的小房车里面睡觉了。这次呢，咱们也是帮这辆车报废给处理了，原先是花了4000块钱买的，结果现在只能卖400块，半年的时间折损了10倍啊！因为我的车也坏掉了，期待着咱们这几天新车到了之后，就可以2枪换炮了啊！这次这个车应该不会出现任何问题了，而且1万块钱的电池也买了，新车呢也问别人借了1万3也整了啊，然后取电器、逆变器啊，然后控制器啊，然后包括移动电源，乱七八糟的东西都已经准备好了，完全不用担心了。可惜就可惜于这个小房车里面的东西没办法移走了啊，然后这个窗帘呀，然后这个呀，对吧？壁画呀，这些东西是没办法带了啊，也就只能说是放在这一块丢给废品回收站的老板了。因为回收站的老板还行啊，还让我们住在这个车里面住个几天，要不然你说这会外面下个雨，咱们住哪里啊？根本没地方住啊！你要是搭个帐篷还是不划算的。现在给这个衣服脱了，听着这个雨声睡个觉吧。在这个大山里面，听着雨声睡觉倒也是舒服了啊。不过这个被子啥的还是可以留着的，床单啥的都已经更换掉了，现在躺着就能睡了。这车是睡一天少一天啊，反正这车也比较小啊，总车长才2米3，里面才1米6，要不是早个眼的根本就睡不了。要换大车之后就舒服多了，而且那个车，我要买的新车宽是1米4，长是2米9，它怎么说里面它也有个2米，宽也有个1米2、3的，要比这个大得多。现在躺下来睡个觉吧。
哎呀，期待我的新车。哎，这样睡觉也当时挺舒服了。你这个灯给关掉吧，这开着灯睡不着呀。这样就刚刚好。哎，舒服。这次问刘哥借了13000块钱买的这辆全封闭的小3轮房车也是到了，就在机场镇的顺丰驿站。咱们现在帮这个车门关上之后，就可以去拿一下了，非常的激动啊！在这边已经住了有3天了，我这辆车呢已经是报废处理给这个老板了，但目前来说
咱还是住在这里面的啊。等帮东西都搬完了之后，才能帮这个车交付给老板。刚好现在这刘哥也是开着他的车过来了，就是前面那辆车啊，也是个小3轮。现在我们过去看一看吧。现在跟这刘哥也是见面了啊，也是从四川哪个地方开过来的？成都啊。这边的路途不太好跑，你这车能刹得住吗？刹得住。这车是慢慢跑，花了多少钱买的？花了将近4万吧。4万块钱啊？有多少度电？现在有20多度。那能跑多少公里呢？跑个200。跑个200公里，那续航还是够用的啊。然后上面是那个太阳能板，3块太阳能板是抽拉的，能发多少度电？最低天气好像这边的话8度电没问题。8度电啊，那还是挺猛的，一般待个2、3天就发满了。后面还做了一个箱子，那个箱子是放什么的？哦，钓鱼的东西、杂物之类的。充电的地方在这个地方啊，哎呀，非常的方便，一个慢充，一个快充。小3轮去旅行，为什么想起这个名字呢？看看你这车里面吧，对吧？车外面的话还挺大的，这个车长得有3米了。3.5米，好，方向盘式的。那你这个开起车来可能会说是有点累啊，对吧？有一点的累。有没有空调之类的？哦，还开着空调啊！这个车里面的空间大呀，还有储备的空间，一张床啊。开车就在这个地方开的，啊，前面是手把式的，设施挺齐全的。电池是放在这个下面的啊。空调你看一直在那边吹着呢。还有桌子之类的，你看这边上一个小桌子，还有一个大桌子，旁边有这个衣架，还有灯啊，太阳能板的那个控制器，水壶，还有一个小型的灭火器。哎呀，这个空间住起来太舒服了，很得劲啊！开起车来累了之后，停在这个路边就能睡觉了，而且能上牌。其实当初我也想要搞一个这样的小房车，但是太贵了。4万块钱咱们也承担不起。它边上呢是这种悬拉式的啊，这一块弄得挺好，外面看不到这里面，得劲得很呀。那咱们现在去看一下我的新车吧。哈哈，我的车也是白色的，你带着我啊？可以，刚好我坐在你这个车里面来体验一下。哎呦，这个空调是真舒服呀，天冷天热的地方完全都不用担心了。哎呀，这种小式的挺好的。这空调花了多少钱？哦，我觉得我到时候也可以搞一个这样的空调，得劲的很。哎呀，这个开起车来空间好大呀！车已经开到这个机场镇了，现在咱们就可以找一下这个快递站，拿一下这个车子了。机场镇这一关还挺热闹的，倒是有2个大超市。买这个东西倒也是能买得着，就是有点远啊。这路边都是卖菜的。已经到这个快递站了，并没有看到我的小房车啊。我们现在过去看一看吧。快递已经取到了，我以为是个车，结果寄出来的是这玩意，这是什么情况呀？咱现在得问一下客服啊。这12500块钱买的车，它居然变成了这玩意。不会是个玩具车吧？不知道呀。要不打开看一下呀？现在来一个这个拆箱的视频，等一下发给这个客服，问问什么情况。我1万多块钱买的就变成这个了，这不扯淡吗？这，而且也没看懂这是啥呀，蓝蓝的。我问了这个刚才那个送快递的，说这就是我的。我的天啊！这应该是个什么？是个啊？车衣啊！我的天，这花了1万多买的东西居然是个车衣，那我的车呢？啊，可能那个先把车衣发过来了，还是后面再发车？那不清楚呀，我现在问一下客服吧。刘哥，我刚才问了一下这个客服，你猜他怎么说的吗？车还没造呢。啊，我不知道呀，他说等2天。那我说你给我发个车衣是什么意思啊？他说是先给你发一个外套，我靠！啊，这有套路，我感觉啊，就为了防止咱们不买或者是后悔了，他先给我们发一个这玩意出来。
现在到这边吃个饭，然后再回去吧。哎呀，有点失望呀。点了2碗红烧蹄花粉啊，一个大碗，一个小碗。现在就准备吃饭了，这是大碗的，这是我的小碗的啊。葱花啥的放的比较多，还好没放了个折耳根，吃不惯了玩意，觉得味道很重。饭已经吃饱了，现在就可以回去了。哎呀，到这个小镇子上面看了一下，还挺大的啊。上次虽然说是走了，但是还差一点点没有走下来。走下来之后才知道，哎呀，这边还是可以的，但是它属于那种半山坡，停车这一块还是有点不方便的啊，都是斜过来停的。准备上车，然后就可以回去了。这次失望透了呀！我还以为我的车有现成的，3天就能搞好呢。然后这个厂家说是这个车没有现货，还得说是制造、生产、测试，流程下来大概得10天左右，我才能拿到这个新车了。那看样子在这边待的时间有点长了，得待个4、5天，得待个10天。有辆小房车还是方便，来回只需要10多分钟就解决这个问题了。这徒步太慢了呀，所以还是得开辆小房车去穷游更舒服一点啊。接下来呢，咱们就可以到这个车里面来待着了。这次从网上花了12500块钱买的这个小3轮，结果到的是车1，车还没有坐，估计得等上10天左右了。刚好这个天气呢越来越热了，我又花了1800块钱加装了个车顶空调。有了这空调之后，应该就舒服多了。咱这个露营地也是越来越热闹了，一共有3辆3轮房车啊，其中2辆车都是白的，我这辆车是黄的。不过我这次买的这个3轮房车呢，也是这个白的啊，因为我们3个要结伴旅行的。那先看最右边的这一辆3轮房车吧，这辆车是央美流浪哥的车，花了9500块钱买的这车，车长是2.5米，宽是1.2米，高是1.65米，上面它装了个太阳能板，在阳光下车里面晒不着。听说你要搞一个空调是吧？哦，买了啊，已经买了，450买的。哦，很便宜啊。比你的要便宜多了。为啥你的这么便宜呢？我的这么一点点大。哦，你还要那个通风口散热啊？直接放在窗户就可以了。哦，是那种的。啊，我的这种是在车顶的那种啊，车顶空调啊。现在咱们看一下央美哥车里面的这个空间啊，睡觉的是在后面这一块啊，一个人睡也是刚刚好的，要是2个人睡还睡不下，东西放的也挺多的，2个天窗。这一块设计的倒是挺好啊，这个空间啥的也是刚刚好够睡的。第2辆车呢，就是我这辆电4轮车了。我这辆车已经是报废处理了啊，就算给它修好了之后啊，它的问题也比较多，毕竟有5年了。然后最右边这个车就是这个刘哥的车了，昨天也是简单的去介绍了一下啊，他现在是把3块太阳能板全都打开了，一天可以发8度电。比如说咱们要是以后找一个河边钓鱼的地方，太阳能板一发，完全够做饭，而且还能给车充个电啊，待一个地方待个2、3天，车就满电了，零费用出行，这一块特别爽啊。还有一点是让我特别羡慕的是什么啊？充电这一块，它这个充电这一块呢，有一个直流交流，那个充电枪直接怼上面就行了。我的那个3轮车到了之后可能麻烦，可能到时候看看能不能改一下，改成他们这种，然后把那个充电器啥的放在这个车里面，哎，这样刮风下雨的时候都不用担心了。接下来我们3个人呢要在这边待上10天了，时间过得真快，已经到这个中午了。这央美哥也开始做饭了，这是那个金华火腿的边角料啊，我帮你这个锅盖子给它揭开。好的。哇，你这个锅里面放的都是啥呀？泥鳅、油渣啊，海带。哇，金华火腿。哎呀，你太会吃了，真的。这个就是我1个月的伙食了。哇，1个月？吃1个月。我的天了，你天天炒好之后放冰箱里啊，然后每天搞出来吃一点哈。对，每天搞出来。我的天，央美哥就准备吃饭了，整了个头盔，然后里面是那个锅，对啊，下面是菜，可以吃1个月了。能吃1个月了。吃1个月了。是，行，你就先吃。我从网上买的这个菜吃不到，得下午2点钟左右才能到。咱们现在去小镇子上面去逛一下，再买一点这个菜。那个菜估计下午才能到了啊。顺便多买一点这个水资源，因为这边用水还是比较困难的。已经到这个车里面来了，今天没有那么热，空调也不需要开了。它这个有个靠背就是舒服，开车的时候没有那么累。到这个镇子上面来了，
这边有好几个这种生活超市啊，可能是连锁店吧。等会咱们随便找一个，买一点这个物资，多买一点，就不用天天下来了。现在找个地方去剪个头发，头发已经剪完了，很舒服，两边剃得光溜溜的。现在呢，咱们就去逛一逛这个超市。到这个超市里面来了，这边也有这个卖菜的，整了2瓶大桶的水啊，因为这生活用水这一块不可避免的啊。然后这边有鸡翅、鸡爪之类的，现在咱就可以上车喽。买菜的地方距离咱们露营的地方不算远，但有一点不好的地方就是，它是一个上坡跟一个下坡。车已经开回来了，这个地方有点斜，下面垫了2个砖头，刚好支了个桌子。现在呢，就准备做一下这个下午饭了，应该也算是中午饭吧。现在是1点多钟啊，中午饭没吃，今天中午就吃这个鸡爪了，再加一点这个鸡翅，怕这个不够吃的。从多多上面买的菜已经送到了，就在这一块，1只鸡、土豆，这是辣椒、黄瓜、西瓜啊，然后1箱水，咱现在带过去就可以了。这边的菜越来越多了，根本就吃不完。接下来这2、3天的时间都不用买菜了。刚刚满1盆，稍微煮了一下，只剩一半了。得亏刚才还拿了点这个鸡翅出来，要不然都感觉好像不够吃啊。快3点钟了，准备做饭了，给这个油搞进去。鸡爪、鸡翅已经做好了，现在就能开吃了。哎呀，这颜色是真漂亮啊！这边是这个葱花，再撒上一点。哎呀，漂亮漂亮漂亮！看看这个米饭锅里面也是肉，哈哈哈，满满当当啊！万万没有想到，花了1万多块钱买的这个小3轮，还以为到了，没有想到取货的时候居然是车1。问了一下这个商家，居然还没有这个现货，说厂里面放假了，还得等几天，厂里面人来上班之后再给我造车。我的天啦，这也不知道什么时候能搞得好了。然后我这一上头，又交了1800块钱给这个商家，说是给我搞个空调，但关键是这车什么时候能到这边，没有准确时间。所以咱们今天下午再问一问，看一看有没有消息。如果没有消息呢，就准备退货重买啊。如果能给确定时间，那咱们就再等一等吧。昨天买了1只鸡没有吃，今天呢就直接土豆烧鸡啊。反正电饭锅啥的都有，用电也方便，直接在这个小桌子上面做就可以了。现在没有什么事，咱们先去买一下这个一次性的碗，这样也省得用这个水洗了，因为在这边用水啥的有点不太方便。都是用这个矿泉水的，稍微是有点奢侈啊。这会儿还下雨了，希望咱们买东西回来之前没有下大就可以了。超市稍微还是有点小远的，要从这条道路走到前方有人家那个地方，差不多500米吧，一来一回就是1公里啊，就当散步了。山里面的雾气还是挺大的，跟这个云层都连接到一块了。不过过2天又开始热了，不知道住在车里能不能扛得住呀。这次这个空调是必须得搞的，不搞空调，到时候完全没地方待。前面就是超市了，咱们到里面来逛一逛吧。买了1包纸巾，加上这个一次性的碗，一共花了25。现在咱们就可以回去了。虽然咱的车不能开，但是这个电还是挺多的，可以用来煮这个米饭。刘哥在这边切鸡，我给这个土豆给它切一切，削一削，啊，咱就可以吃这个土豆烧鸡了。场地比较小，操作起来不容易。土豆咱已经洗过，给皮削了，然后这个刘哥帮他切成块，
鸡肉也是整出来了，差不多得有4斤这样，加在一块5斤。今天又吃没了，这次水用的挺快的，昨天整了1箱，现在用的只剩6瓶了。然后我从这个网上又买了当地的水，8块钱1箱，又整了3箱，3箱60多斤，又够用好几天了。现在是下午的1点钟，给这个饮料搞里头。土豆啥的都已经放进去了，稍微再收个汁，马上就能开吃了。还是跟着刘哥好呀，能吃到这个美味的这个午餐。要是我一个人，估计又是躲在车里面吃小零食了。现在是下午2点钟，终于可以吃饭了，烧的时间比较长，主要是这个天气啊太舒服了，睡的时间也长啊。现在就可以开吃了。这次这个肉啊切的比较大块的，因为不好切，那个今天给了菜板都切没了，就是因为那个板子不是木板子，不好整，所以说以后买鸡还是让人家切一下比较好，毕竟在户外的不好整。尝一尝，看看这鸡肉怎么样。可以了，哇，这个口感就刚刚好，太香了。再来口米饭啊。哇，绝了！哈哈，这味道太香了。喂，炒的时间有点长，就是因为这个鸡肉它有点肥，然后搞熟一点。这刘哥还养了一只狗，给它吃块骨头，哈哈，也算是过年了啊。咱也喝一点。我的小甜水还在这呢，刘哥喝的是8+1，我喝的是8+2，哇，舒服啊！哎呀，过瘾。唯一可惜的是什么啊？这地方是个悬崖峭壁的陡坡，他要是说是在河边还好了，一边等车的同时呢，一边钓鱼，还有休闲娱乐的地方，在这地方就没有啊。就是吃饭的时候大家一块聊聊天，下午聊一聊，然后这个晚上的时候啊，就各自回车里面就待着了。活动的时间也没有多长，尝上这土豆，哇，刚刚好，太香了，黏稠的，好吃啊！